100个养猫人，100个都不知道，在猫咪喝水的时候，水中加入这3样，猫咪长得又肥又壮，还不生病。像这3样东西呢，咱们家家户户都有，而且还不用花1分钱。今天呢，我就分享给大家听，也有可能会触碰到行业的利益。听之前呢，大家把红心加号点一下，你要是不点的话，就只能看到这条视频了，以后就刷不到这么有用的养猫小妙招了。现在天气呢依然很冷，很多猫咪都会出现一种奇怪的现象，如果猫咪频繁的抓耳挠腮、蹭墙蹭沙发，在地上打滚，拖着屁股在地上开火车，你可要当心了，这不是它活泼好动，而是身上有虫子咬得它很难受。你像遇到这种情况呀，你也不要慌，我教你一招，注意听，重点来了啊！咱们可以用0.1克的红糖、0.1克的食盐，再加上0.1克的小苏打喂给猫咪喝，这样的话，猫咪再也没有寄生虫的烦恼，一整年都活蹦乱跳，吃嘛嘛香，长得胖。你记住了吗？